去年3月才结束为期6个月维修，通过竣工验收，这才短短1年多的时间，瓦片就能大面积脱落。19日，凤阳鼓楼扬起的巨大烟尘根本遮不住大家对这项工程的4大质疑啊！首当其冲就是去年才花了290万修缮完工，怎么今年就出现这么大的安全事故了？实际上，这楼宇顶部在去年12月，也就是验收通过9个月之后，就出现了南北向裂缝。当时文旅局就让施工单位找了家专业的检测机构，最后给的结论是没有发现整体滑动的现象。最后这施工单位就是简单的修补了一下裂纹，为这场轰轰烈烈的滑脱埋下了隐患。那么第二个问题来了，为什么会出现滑脱？是质量问题还是其他原因？当时当地文旅局给出的说法是，前一天当地温差达到了20度，比较罕见，不知道是不是和这个有关。这怎么不算是把质量的锅甩给老天呢？而央广网采访资深古建专家，根据视频给出的论断是，可能和施工中采用不当防水材料 SBS 有关。这种材料属于橡胶改性沥青，在雨天渗水之后，可能会和瓦泥混成泥浆加上古建屋顶多为坡顶结构，就可能造成大面积滑脱。因此，一般古建或者仿古建筑修复是不允许用 SBS 的。至于工程是不是偷工减料以次充好，或者说用了不合适的材料，还需要等待后续专家的测定。由此引发了第3个问题：中标单位到底有没有资质修缮文物或者仿古建筑？近300万元的招标资金使用是不是合理？在凤阳县明中都鼓楼楼宇修复履约信息中显示，施工单位名为黄山市徽州中亚建筑安装古典园林有限公司，合同金额约是341万元，结算金额是290万元。据了解这家公司1998年成立，注册资本为2500万元，多次获得市级荣誉，之前还参加过江西省婺源县步行街、黄山风景区松古庵、吊桥庵、歙县余梁古村落环境整治等项目。如此看来，公司资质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可这么有经验的建筑公司却能犯这么低级且致命的错误，是钱没用在该用的地方吗？目前当地已经成立了调查组，中标公司负责人正在配合调查。县委宣传部也表示，如果调查发现公司存在违规行为，警方会采取相关措施。此外，还有第4点，出事楼宇部分被爆出是1995年建的假古董，那么我们就忍不住要问了，在真文物城台上修建的楼宇有手续吗？到底是不是违建呢？根据公开资料，凤阳鼓楼始建于明洪58年，到今年刚好650年整，是中国现存最大鼓楼，也是安徽省重点文物保护单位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这鼓楼的楼宇部分在清咸丰3年的时候就损毁了，现在的楼宇确实是1995年新建的。按照文物保护法的相关规定，在城台上面进行施工的楼宇复建项目，至少需要通过省级文物部门和国家文物局的双重批复。但当地文旅局的回复只是说通过了省级批复，对于是否通过了国家文物局的批复，则避重就轻的表示，因为是省级文保，只需要通过省级批复。这回答显然是意图蒙混过关呀！我们因为文物修复不当造成的损失和遗憾还少吗？前有千年不倒的应县木塔挺过了地震和军阀混战的炮火，却挺不过被拆除泥加墙的错误修缮，现在每年以几毫米的速度倾斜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轰然倒下。后有沧州铁狮子，这个建于后周的32吨庞然巨物，经历了1000年风雨，最后却因为专家多此一举的凉亭加盖，导致积水难散，锈迹斑斑，又因为吊装灌注材料不当，最终导致42处破碎，尸腿破裂。恳请某些专家学者、政府部门专业一点，我们不求你们能修复原貌，不求你们能修旧如旧，至少咱们不要加速伤害，可以吗？文物不可再生，别因为一些所谓的面子工程政绩胡乱修、胡乱盖，毁了老祖宗们留给我们的财富。